真是脑袋被门挤了才会买这个硅胶粉扑。2个新粉扑表面上看我同样的量，先是郭小妞这个双丝带，我就简单的对折了一下，他就立马吃进去了，一点都不给我留啊。再看这个硅胶的，一样的对折，他真是不惜啊，看得我心痒痒想买。这边还是不死心，继续挤点粉底液，用刷子给它刷开来。郭小妞，你这粉扑也太吃粉了吧！下面这个硅胶的依旧纹丝不动，别着急有反转，我再给你们拍一下这个硅胶的啊！我头一回见拍这么几下就没了个，而且施粉能力也是真的很烂，一整个粉扑刺客，表面上看着不吃粉，背地里吃的比我钱包还干净。然后再看郭小妞这个双丝带粉扑，哇哦，人家虽然把粉吃进去了，但是能拉出来呀，而且每一下都很均匀服帖，这施粉能力才是真的不吃粉的粉扑吧？越看越觉得我真是脑子有病才买这种硅胶的，而且你们听这声音跟拿大板砖拍脸一样，我手都拍红了。那郭小妞这个人家是这种软乎乎的，上脸就很舒服，不会拍着说痛。关键是9块9还给你5个粉扑，还送了个这种亚克力收纳盒。这个粉扑用完以后，这个盒子可以像我一样收纳8级，巨好用。一共是有3种颜色。郭小妞劝你赶紧给我出一个混合装，因为这3个颜色我都喜欢。它是这种打湿以后呢会变大的粉扑，它也是给咱做了一个这种水滴的造型。你那种鼻翼两侧和嘴角容易脱妆的，就用它拍，一拍一个服帖住。绑带也是这种双层的，这样就很耐造，怎么扯都不容易断。而且它适用呢，不仅可以上粉底液，还可以上隔离和粉膏，一整个超级丝滑。然后你要是不想这个湿用呢，它可以直接干用，什么粉饼、粉膏、腮红不在话下。像粉扑这种消耗品，无非就是装修好又便宜。那郭小妞这个9块9 5个的刚好都满足，还有一个这么好的收纳盒，走过路过你都薅一单。